菜的原料验收，对不符合要求的，我们坚决予以拒收，让旅客吃上健康安心的食品。我们不仅准备了速食、轻食，还准备了加热不足2分钟就可以食用的意大利面、披萨、米饭饭团。同时，餐车还备有成品胶囊咖啡，来满足不同国家的旅客的需求。盲文提示卡和盲文菜单儿非常的清晰方便，菜品呢非常的丰富啊，可选性也非常的大，感觉非常的开心。